宁叔如今是子府境，尚且可以震慑他们，看来他们的境界撑死了，也不过是子府境罢了。哥，我爸在信上都说了什么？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一点小事，我自己回去一趟就行。哥，我也是王家人，我和你一起回去。你回去干什么？帮倒忙吗？好好修炼吧，以后王家的担子还是得你来扛的。我和你一起回去吧。我宁家有一只先天境的飞禽妖兽青羽隼，1天之内便可赶回南岳城。好，那宁宁和我一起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就出发。大白天的，这街道上居然如此冷清，看来我们离开的这段日子里，这南岳城很不太平啊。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事不宜迟，我先回趟王府。王小五，别给脸不要脸，我们公孙家给的价格够高了。是呀，王伯伯，那玩意儿放在我们手上是路引，在您手上可就是催命符，都攥在手里久了，说不定到时候没命享受哟。我已经说了很多次了，我不知道你们说的录影是什么，那东西不在我们王家。哎呦，王伯伯，既然这样的话，可就别怪我们动粗啦。小姐，我早就说了，这些乡下的修玄者都是不见棺材不掉泪的，你且看着吧。等我把他们王家人一个一个杀掉的时候，我就不信他还嘴硬。你敢！一个纸糊的先天境也敢对我出手，简直不自量力！交出陆隐还是死，自己选吧。好剧烈的灵力波动！什么？我看是你在找死。